《唐多令》宋·邓衍。雨过水明霞，潮回暗带沙。夜生寒，飞透窗纱。堪恨西风吹市宦，更吹我落天涯。寂寞古豪华，乌衣日又斜。说兴亡燕入谁家，唯有南来无数雁，和明月宿芦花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大雨过后，霞光将水面照得十分明亮，潮水从江岸上退去后，岸上留下些许沙痕，落叶生生，寒意穿透窗纱。可恨西风将世代吹换，更将我吹落到天涯。昔日豪华之地，今天已经寂寞萧条。乌衣巷口，太阳又向西落去，说历史兴亡，燕子飞入谁家。只有从南飞回的无数大雁，在明月下栖宿在芦花丛中。